之。学至中庸病，星辰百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成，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，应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，立身行道内外公，理政事民天下通。古今谁无错？过误但改入善科，科成过后胡海淘，士农及工谷，至心常念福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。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星辰前拜诵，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祥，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，乱病解却孽不缠，念经心头正，驱邪福慧是安宁，福禄前缘亨利贞。诵此活佛经，福慧双增长；诵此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宁。诵念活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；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；若为亡化念，亡灵得超生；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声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96众园灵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耳，却除邪魔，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，福无边，老幼康安，寿延年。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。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。10叩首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恭诵济公活佛救世真经第2遍。济世群生照3000，公正无私可达天。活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。真经应运出，灾消劫除大道尊。修身化世立功勋，88圣贤记，佛圣先真发慈悲。德泽群生得光辉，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曹开妙玄。应身下凡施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。白杨逢运道现存，青红运一役，阳光普照道德扬。万邦咸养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，灵山如来净观照。无师指点路一条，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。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杨运，佛经说破朦胧云。善智于止离苦轮，2610守一，武器朝元以济悲。莲花座上会丹池，尊者本罗汉，丈六金身照世间。济人醒世归依安，心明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。受师点化脱苦枝，学至中庸病，星辰百经奉佛名，一
一切灾殃化作尘，道大为天大，至滚尊至贵点灵台，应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，立身行道内外公，理政事民天下通，古今谁无错，过误但改入善科，科成过后苦海逃，士农几公谷，至心常念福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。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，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前拜诵，消灾解厄离苦障，从凶化吉定真祥，朝夕诚心念，心灵神清身不颠，万病解却孽不缠，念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秽世安宁，福禄前缘亨利贞，诵此活佛经，功福慧双增长，诵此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宁，诵念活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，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；若为王化念，王灵得超生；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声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96众园灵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成神桌，确保尔却除邪魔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福无边，老幼康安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，10叩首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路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木，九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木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混元古册在中央，老木降下通天窍，无应山前对河童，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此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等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
钦点文部皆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钦点弘法显神通，车气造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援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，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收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女童诗婷，弟子杨玄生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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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感谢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后学学习统读完毕，谢谢大家，也谢谢大家一起诵经回向哦。晚安。晚安，很优秀的前贤，晚安，感恩啊！酋长晚安，领任，副领任晚安，感恩哦，前贤们晚安，感恩各位点传师啊，慈悲啊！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啊，红领任，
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，还有刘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